17万人，能不能今天上个20万人？是我3个月以来最高的人气，上20万人行不行？啊，不是，啊，上次去还上了20万人呢。啊，来，接下来时间室内最高人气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好一首曲中人送给大家。前面的人要带后面两位跳哦，后面两位要跟前面的动作一模一样啊。没问题。谁的动作不一样，okay，你们把他名字扣出来，等一下叫下一个就不准他跳，不准他唱啊，好不好？来，一首曲中人送给大家。继续来，3、2、1，跳！谁的动作不一样？来，人气跳！来，直播间家们能助力一张人气票，我们右下角压个礼物，助力一张人气票喽！以为自己够洒脱，跳呀，却逃不开这命运的曲折，有时觉得很脆弱，突然发现没人可以诉说，心早已不愿漂泊，却注定没了奢求的资格，多少深夜如此难过，反复重播这十首歌。你的动作跟美文不一样啊，是吗？手腕不禁失意中意，欲再听也是曲中人，谁是谁非爱与恨，满身的伤痕，昔日浪漫的回忆如今早已变陌生，什么鬼动作？只言闹天太弄人，坎坷的红尘，不好看这个动作。感谢贾如姐，哇，你的好好看哦，你的最好看，像个螃蟹一样。来，家们，好听好看，一起公平走一步。心早已不愿跳舞，却注定没了奢求的资格，多少心也独自难过。17万人。反复重播着这首歌，1、2、3，初闻不知曲中意，你再听你是曲中人，谁是谁非爱与恨，满身的伤痕，昔日浪漫的回忆好累啊。初闻不知曲中意，一再听也是曲中人，谁是谁非爱与恨，满身的伤痕，昔日浪漫的回忆好累啊，这首歌感觉，我感觉唱了1个小时的，好累，我的怎么办？不然你跟多多来首吧，我觉得你跟他在一起比较好看。师傅，我跟他不搭，显得你特别的高。没有，师傅，我跟他不搭，很搭，咋办？师傅，我跟他不搭。红衣服的不好看，好，红衣服的走，来，一起冲到2000万赞，我们一起冲2000万赞，我们来首黄土。我嗓子好痛，18万好不好？啊，来首18万的歌，《黄土高坡》，行不行？要不我们先唱首《梦驼铃》也是可以的。我觉得可以。你会吗？他不会，他只会跳舞。他跟我不搭。什么？他不会呢？他会呀。他
跟我不搭。很搭，我觉得他跟你最搭。不会，我可以跳，到我的手我可以跳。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他在说什么？没事，你长得好看，你站着就行了。你在这一起，他没自信了，不然他总是说我胖，他老是说我肚子大，啊，老是要不要说我怀孕了他。啊，你站在这里切死他，来，九十九不退一步，他们说，我觉得可以。黄土高坡还是九十九不退一步，给我整套，来，九十九不退一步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黄土高坡。哎呦我的妈！黄土高坡的扣黄，九十九步的扣九，来告诉我，一面嗨一点。你永远跟我唱的不一样，你这个人，你看看你啊！黄土高坡九十九步也很多。好累，黄土高坡的多，九还是黄？九还是黄？哎呀，九啊，九也很多，黄吧？黄啊，完了黄。等下是我给我唱黄了，不，黄第二首好不好？我们先唱九十九步，太累了，真的，你们无法想象，我们一边唱一边跳的时候，他有多累，真的。九十九步退一步啊，来，会吧，多多会啊，来，整下来，直播间又到十七万人了，我感觉这首歌一唱完，我们就到十八万。你干嘛做这个样子啊？给他个特写，他，你坐，不是，你坐，你坐，怎么坐？他会唱黄土高坡啊，他骗你的，师傅，师傅，你这个我们三个一起坐。直播间十七万人，穿的啥玩意儿，不封我的号就行了，你管我穿啥玩意儿，真是，是的，我走在场管的真的是多，你真的管的多，你真的、啊、准备好九十九步退一步。先唱这首，再唱黄土高坡。快点跟我做一样的动作啊！来，直播间十七万人还没有助理人气票的家人们，一起助理一下人气票。能走九十九步去爱你，也能删掉了吗？删掉了吗？没有，老板，重来。来，老师升三个调，准备好，三二一，直播间十七万人，上个十八万人，来，现在还有谁能送帽子吗？给腾腾戴上。来，人气票助人数，一起走一走，一起冲一万人。我能走九十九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。感情若和这一颗心的距离跨越不了，就别浪费继续。我能走九十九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。感情若和这一颗心的距离跨越不了，就别浪费顾虑。有点心错了，别分析。十八万人啊！为是谁说不会一起去？一路为你心酸，我却淋雨，理所应当是你的委屈。我竭尽全力，跳啊！你却不敌我万分之一，即使经营只会一败涂地，即使止损是我的专辑。我能走九十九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忘记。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，跨越不了就别爆发情绪。能走九十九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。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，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。来，家人们一起把上人公屏滚动起来。
的丹青我已经千里，你却不敌我万分之一，继续经营只会一败涂地，即使这算是我的专辑，早说是出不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任何关系需要先防止维系，好一方谈本无法继续，我能走就是出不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累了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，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，我能走就是救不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任何关系需要双方去维系，靠一方根本无法继续，我能走就是救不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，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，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。扁你、啊！感谢顾川哥。哟，谢谢顾川哥。顾川哥是新来的吗？榜上有一个大哥了吗，家人们？谢谢顾川哥。感谢幼稚哥。哎呀，顾川哥怎么走了？欢迎我贾哥姐。来，家人们，喜欢多多的。在榜几看一下，多多在榜九。大家好，我是榜九的多土高坡，准备好音乐喽！来，人气票有没有一万人助力？先让我知道，有一万人助力了，冲两万！今天晚上能不能冲两万人助力？咱们小小的，慢慢一点一点来，就当重新开始。现在没送人气票，一人丢一张，来，准备好，一人丢一张人气票，你到上面去。你到上面去是吗？真的，我翻车。你给我唱，站好。师傅，你忽悠我。来，站好。你腾腾，你唱一段，我唱一段。准备好，黄土高坡。我家住在黄土高坡，大风从坡上刮过。不管是西北风还是东南风、哦、都有我的歌，我的歌。来，家们，人气票一起冲两位助力。上刮过，不管是西北风还是东南风、哦、都是我的歌，我的歌。我就住在黄土高坡，绿驼从坡上走过，跳着我的摇动，甩着我的胳膊，还有我的牛跟着我。马上十八万人，你还能唱吗？师傅，你来，来，你来，快来，来双人扣的公屏上。不管过去流多少岁月，祖祖辈辈留下我，留下我一望无际唱着歌，还有身边这条黄河。我家住在黄土高坡，大风冲日的你来唱，我掉人了。
不管是西北风还是东南风，都是我的歌，我的歌。我就住在黄土高坡，雨桐走过山走过，照着我的腰洞，晒着我的胳膊，还有我的牛跟着我。感谢杨元姐，师傅你来。不管过去了多少岁月，祖祖辈辈留下我，留下我一望无际唱着歌，还有身边这条黄河。呵呵呵，我就住在黄土高坡，北京风冲过山过过，不管是八百年还是一万年，都是我的歌，我的歌。是八百年还是一万年，都是我的歌，我的歌，都是我的歌，我的歌。师傅你悠着点，你悠着点，悠着点。师傅你要接下来的时间你俩去唱，我躺一下好吗？我躺一下。师傅真的等我掐掐人中，快点。师傅真的太卖力了，真的太高了，太卖力了。没有你太卖力了，你好卖力，就是上不了十八万，这是为什么？今天已经很棒了，师傅17.8万呢，真的。来吧，我们现在还没给屯屯点关注的，屯屯在榜七，给他点麦啊！这首歌他唱的还是挺好听的啊。接下来时间，我的楼兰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啥歌啊？快点说！马上18万人了。你快说呀！马上18万人了。不知道他不知道。他不知道。你知道？啊？那楼兰，我的楼兰吗？刚才说的。你能唱吗？你俩唱呗，我不唱，我不唱，我不唱，不唱了。这嗓子明天再废掉了，真的还唱还唱还唱啊！是不是？又是爱火啊，爱火你会吗？会。爱火不怎么上人。来，爱火你会啊？爱火你不适合唱，我觉得。嗯，爱火适合我们这种霸气的女生唱。哎，你真的太可爱了，唱不出来好不好？你就不加入了吧。哎呦我的妈，不加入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们根本就不适合。哎呦我的妈，就适合我唱。你不信你可以问直播间的家人们有没有听过我唱爱河。哎，爱火你唱得了吗？爱河啊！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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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信天游，你们会吗？大殿听过我的歌。我拿手的，我会唱这句。你会唱这句？我会唱副歌。你会唱副歌啊？我拿得出手的。信天游，信天游，你们说了是吧？主要上次大大唱的太好了，我怕他们俩唱完，然后你们觉得马上暂停怎么办？大大上次唱太好了，你们两个我感觉有点难以超越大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就这点怂样，你跟我唱。你说你最擅长的，刚刚是谁说最擅长？你最擅长的是不是信天游？师傅，我最擅长的是吹牛。你少来了，信天游你说我最擅长，现在咱就唱信天游。不是信天游，是吹牛。信天游，预备，唱。我的歌，哎呦，就和经过我的脸，春淡淡花开花又落，一遍又一遍。听过我的梦，心天又带走我的情，天上的星星一点点，思念到永远。不会唱这里，你唱前面。不是，不唱的人看着，不准动。唱。我低头向山歌，追着流水。
是这岁月风沙漫漫满山谷，不解我的童年。我抬头望青天，诉说远去的从前。白云悠悠，轻轻地游，什么都没改变。大雁听过我的歌，小河经过我的林，他不会圣诞的花。谢幼稚哥，我抬头向青天，搜寻远去的从前。白云悠悠，轻轻的游，什么都没改变。你不会真的是，你们觉得多多唱得好还是屯屯唱得好呢？当然是我了，他都不会。你少来了，他怎么不会？人家唱得比你温柔，你就是这。你谢谢林川哥，感谢。你就只会要哄，人家是温柔的女人。来，喜欢谁给谁点点关注啊！我们的多多在榜几呢？多多在榜十，榜十的多多。谢谢大家，我的也唱不我好。你呢？你唱的也没我好。哼。人在雨里，人在爱的岁月里漂流，你我不能冲突，不能停留，不能抗拒命运左右。你跳，不给你唱。来加麦，最后十分钟时间，我们人气票祝人数在一起走一走。右下角礼物栏打开第二个礼物人气票，一人送一张。人气票抽两万人来。我不明白这世界为什么会让我感到那么多寂寞，我不知道深爱的两个人留不住一个褪色的诺言，我不了解沧海桑田能唱一些深深的事改变，我不相信付出过的真心要收回就能收回，我不明白这世间的聚散只因为我们所谓的缘分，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借口还是我把爱想得太天真，我不了解天长地久要用这么多的寂寞来等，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，你我不能冲突，不能停留，不能抗拒命运左右，想挣脱为爱戴的枷锁，熄灭为爱点亮的灯火，一个破碎的圆，破碎的美梦，留它有什么用？无奈人在风里，人在雨里，人在爱的岁月里漂流，你我不能冲突，不能停留，不能抗拒命运左
就这样松开寂寞的手，熄灭为爱点亮的灯火，让爱走，让爱拥有自己的自由。孤单人在风里，师傅，你疯了吧？我唱了。九万人了一首三两三送给大家，准备好，一起冲刺20万人，完整助力来，预备起，来情就像按揭款，早晚都得还，做就三两三的不敢修留恋，不敬谁也不敬天，敬我的心酸。嘿，来直播间18万人，最后6分钟时间，我们人气票助人数一起走一走，来这里吧。的梦想买了三两伞，换来了灶台上的一三餐，熬一过时间，嚼一口从前，突然想念自己曾经发光的山。你可爱，你可爱，来，你可爱。我爬上了屋顶，哎呦，一个月亮一个脸，和你谈谈我比屯屯可爱多了，我熬过60年，比屯屯可爱。像胸怀天下，曾经找时段。也曾想要带着他万水千山，你们俩比可爱，来比可爱，你唱，你挺可爱呀，可爱呀，累累累累累，人生路漫漫呐，时光多艰难，感情就像按揭款，早晚都得还。你蹦蹦跳跳的，三两三的不敢笑有脸，不敬岁月不敬天，敬我的心酸。你俩比可爱，来。来10个表情包，预备起！第一个表情包，可爱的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把我的屋顶，月亮的个脸，和你谈谈我是如何熬过这些年。曾胸怀天下，曾情长时短。也曾想要带着他万水千山。啊，屯屯比不过了吧，哈哈。来来来，师傅，我不想比了。你比，认输就不比了，我来比。哎哎哎，人生路漫漫呐，世道多艰难，感情就像按揭款，早晚都得还。浊酒三两三呐，不敢笑流年，不敬岁月不敬天，因我不跟他玩啊。你唱。世道多艰难，感情就像按揭款，早晚都得还。浊酒三两三呐，不敢笑流年。不敬岁月不敬天，敬我的心酸。不敬的心酸。幼稚，幼稚，幼稚。是
思了，我不想跟他玩了。你不想玩，我跟你说，现在比玩可爱比不过了吧？我不想跟他玩了。来，先这样子，这个不想玩的给他点点关注，让他走吧。来，榜八的屯屯，给他点点关注，让他走。榜八屯屯，点点关注。谢谢大家，我叫屯屯。大家如果可以给屯屯点个免费的关注，辛苦你。